他在考场狂扇自己耳光，说扇得越重考得越好，这可把老师和同学们都吓懵了。结果考试结束后，他却发现自己考了0分，他瞬间暴怒，起身就冲向经常欺负自己的班级老大，拿起字典就抡向对方，然后又转身将笔插入跟班手掌，接着用窗帘围住对方脑袋，用书最坚硬的部分对其疯狂输出，直到鲜血渗透窗帘，他才肯停手。同学们看到后都一脸震惊，因为他可是出了名的体质弱。可谁又能想到，就这样的一个人居然还是个学霸。施恩拿奖拿到手软，但当他和丧彪同时领奖时，大家却只为丧彪鼓掌，因为丧彪既是学霸也是校霸，常常带着几个跟班以欺负同学为乐，同学们不敢不鼓掌。施恩每天只知道学习，这让丧彪很不爽，故意拿鞋子砸向施恩，然后又说是不小心碰到的。可施恩的态度却非常强硬，让他以后注意点。丧彪一听顿时火冒三丈，而施恩却表现得非常冷淡，不想搭理他，这让丧彪更不爽了，认为施恩没把自己放在眼里。正当丧彪想动手时，却发现棒球队的人破门而入，张口就说要找阿浩，说阿浩抢走了他女友。可刚睡醒的阿浩却表示没兴趣，是他女友非要缠着自己，这可把对方气坏了，上来就是一棍子。还好阿浩闪得快，不然就凉了。而对方却没有要放弃的意思，好几个人一起抡向阿浩。不过阿浩以前可是拳击手，很轻松就突围成功，还从对方手里抢走了一根棍子。但对付这几个菜鸡他还用不着，又把棍子还了回去。可对方领头的却依旧不依不饶，仍要继续打。这可把阿浩惹怒了，直接一拳将其打晕，警告其跟班不准将此事告诉老师，否则饶不了他们。随后便很有礼貌地捡起施恩的笔袋，并表示歉意。可施恩并没给他好脸色，而他只是笑笑就离开了。不过丧彪的骚扰并没结束，丧彪偷偷将施恩的运动服扔进垃圾桶里，让施恩只能穿着宽松衣服上体育课。本就体能弱的施恩，跑步班级最后1名，丧彪的跟班学着他狼狈的样子，无情嘲笑施恩。阿浩实在看不下去，脱下自己的鞋砸向对方的头，命令他再捡回来。而丧彪看着跟班被欺负，也不敢说话，看来他只是个欺软怕硬的货色。跟班只好捡回鞋子交给阿浩。下课后，施恩找到丧彪，警告对方适可而止。可丧彪身边的大块头却直接将施恩按到墙角，施恩一时无法动弹。关键时刻，老师出现及时制止。不过施恩为了不被扣学分，选择了隐瞒真相，表示他们只是在一起开玩笑。丧彪见怎么欺负施恩都伤害不到灵魂深处，决定从施恩一直视为第一重要的成绩下手，以此来挫败他的灵魂。模拟考试当天，范彪找到从贵族学校转来的小石，说他知道小石是因为在上一个学校被欺负才转学的，如果不想让全班同学都知道，就要帮自己完成一件事。考试开始后，小石拿着一个药贴给了施恩一波溜子。施恩回头看他说是在帮施恩拍蚊子。可没过一会，施恩就开始变得精神恍惚，无法继续答题。他摇摇晃晃地来到水房洗脸，想变得清醒些。可当他回到座位时，却仍然无法进入状态答题。他在脖子后面发现那个药贴，为了让自己快速清醒，他开始打自己耳光，打一下不醒就再来一下，还是不醒就狂扇自己，把所有人都看得一脸懵。随后在成绩公布后，施恩发现自己竟然考了0分，他非常愤怒，紧握手中的圆珠笔就冲向后排。虽然他体能弱，但他是个超级学霸，利用物理学借力，直接将丧彪打倒，反手又用笔插入丧彪跟班手掌里，以此震慑其他跟班不敢上前帮忙。随后又转过身来继续收拾丧彪，过程中施恩几乎失去理智，丧彪只能任其输出，无法反抗。老实人发起飙来果真可怕，全班人看到这骇人的场景当场吓傻。当施恩要给丧彪致命一击时，突然被阿浩制止，他让施恩适可而止，别太过分。然而此时施恩已经上头，二话不说拿起椅子就砸向阿浩，但阿浩只是躲闪，并不想打架。还好老师及时出现，施恩才冷静了下来。但施恩并没因此受到处罚，他来到丧彪的病房，当着丧彪妈妈和老师的面，拿出贴在他脖子上的药贴，说这是毒品。正当丧彪想反驳时，他又拿出丧彪的书包，从里面倒出毒品，证明自己没有说谎。丧彪也因此被迫办了转学手续。虽然丧彪已经转学，但他以前的跟班仍要找施恩算账。施恩将他们叫到厕所，拿出一支圆珠笔按动出响声，利用巴甫洛夫狗狗实验的理论，光是笔的声音就把对方吓得不敢说话，因为他们都见过施恩用笔伤人，其中1名还是受害者。最后施恩决定给对方一个台阶，用平缓的语气拜托对方到此为止，随后转身离开。他们见施恩离开，也终于敢开始大口不屑。班级同学见施恩如此神勇，全部都围上来关心他，但施恩并没把自己当英雄，反而是对这些人非常冷淡，因为他们实在太过虚伪。但事情并没因此结束，反而是变得更加棘手。这天放学，小石找到施恩，认为自己做错了事，想搭话道歉，可施恩却表示不必讨好自己，反正他也不会接受道歉。而当施恩走出校门口时，却发现丧彪找来一群校外人在堵他，施恩也丝毫没怂，要直接走过去，却被里面的老大张三打了一耳光。这一幕恰好被小石看到，随后这群人带走了施恩，而小石却急忙地往校内跑去。他找到正在睡觉的阿浩，拜托阿浩帮忙，但阿浩一会还要去兼职赚钱，因此拒绝了小石。小石说自己愿出双倍价钱，阿浩立马同意了帮忙救人。此时的施恩已被张三打倒，丧彪见施恩没了反击能力，才敢开始动手报复施恩。丧彪让跟班按住施恩的手，他要毁掉施恩的手，让他以后无法学习。
还好关键时刻阿浩及时赶到，一脚就踹飞了对方。阿浩扶起施恩，转身对他们说到此为止吧。可正当他们转身要走时，张三出手，两人的实力不分上下，陷入了持久战。另一边，其他人又开始了对施恩的围攻。丧彪拿起酒瓶就要砸向施恩，关键时刻小石出现，化解了这次危机。最后张三觉得以多欺少实在太丢人，就带人离开了现场。施恩也没想追究丧彪责任，转身就走了。就这样，三人成了朋友。小石晚上拿起手机翻看社交账号，想让阿浩回关自己，可他有些自卑，打出的字又默默删除了。但此时他们三人都浑然不知，更大的危险正在向他们靠近。张三正在被自己的老大训斥，因为张三去堵施恩，耽误了老大的正事。老大为了惩罚张三，拿起木块狂砸向他的胳膊，直到打断为止。施恩回家的路上遇到了张三的妹妹小英，小英强行带着施恩领自己吃饭，并表示自己特别喜欢他这种高冷的男生。第二天，丧彪主动找到施恩，跪在施恩面前祈求他帮自己和律师说一声毒品不是他的，这样他就不用进少管所了。结果他却把三人骗到一间地下车库，而对面走来的一群人正是张三和他的老大。老大称张三的胳膊是阿浩打断的，要求他们3天之内弄到1500万韩元来赔偿。接下来的每天里，他们都一直被混混跟踪。施恩觉得这样不行，于是找小英谈谈。从小英口中得知，这个老大是个危险的人渣，是真的会为了钱而杀人，但就算给了钱也不会好到哪去。小英和张三也是被迫才加入他们。小石为了保全大家性命，偷偷拿走了父亲的手表，决定卖了换钱。但施恩和阿浩都认为不应该把钱给那混蛋，应该直接报警。施恩从小英那里得知老大干了许多非法勾当，甚至还让学生帮他卖毒品，而毒品就在老大的家里，只要把警察带过去就可以将他绳之以法。为了确保计划可以执行，阿浩让施恩和小石先等着，他先去见了老大他们。阿浩说自己没钱，但可以帮他赚钱，因为自己是整个学校的扛把子，想单独和老大聊聊。阿浩上车后，小石觉得阿浩这样很危险，于是不顾施恩的阻拦，坚决要去拿钱了事。而阿浩也确实遇到了危险，他刚到老大家就被人一棒子打倒。老大拿起棒球棍对着阿浩一顿疯狂输出，随后捡起阿浩的手机，果然发现阿浩不怀好意，但他没想到阿浩还叫了警察，紧忙带人转移阵地。此时小石正好遇到要逃走的老大，他拿出钱交给对方，结果却被一起带走了。当警察赶到时，人已经都走光了，没有搜查证的警察也不能私闯民宅，然后就转身走了。施恩只好偷偷溜进去，这里完全没人，只见地上有血迹，仓库里的赃物也都被清理干净了。不过还好有小英偷偷帮他，小英将位置共享给了施恩，但这却被老大发现了。哥哥张三选择替妹妹挨打，老大毫不留手，将张三踹倒后，拿起铁棍就一顿狂抡，随后又让人将小英绑起来，准备用刀捅向他们。张三突然出现，将其打倒。为了保护妹妹，他要和老大一决高下，但没想到这老大看着弱小，却还挺能打，把张三打得毫无还手之力。小英突然从背后偷袭，直接将老大砸倒在地，但老大并没因此倒下，而是又站起身，一把掐住小英的脖子。就在他使出全力要了结小英时，他却突然听到了警笛声音，只好放开小英。与此同时，施恩出现，说警察正在搜查他们的车子，把他们吓得撒腿就跑。可正当施恩几人要走之时，老大一行人却又回来了，因为警笛声是施恩用手机放的。就这样，双方开始陷入混战，而张三则带着小英趁乱逃跑，却没想到竟真的遇到了警察。最后，警察终止了这场混战。施恩和小石被带到警局做笔录，但走进门的却不是警察，而是一个穿西服的男人。男人表示已经和署长说好了，两位和这件事没关系，还让施恩对家人保密。随后便让施恩先离开。这人是小石爸爸的秘书，他把小石带到一间密室，说议员让小石以牙还牙，可小石却说不用了。秘书只好先替他打样，一拳将对方打到墙角，然后教小石该如何出去。1 2但小石却还是不敢。小石的爸爸是韩国国会议员，在媒体面前他是一个关注青少年安全的议员，但回到家后他却变身了，只因小石没按他说的以牙还牙，他让小石站在墙角，然后用高尔夫球杆狠狠地打小石屁股，因为小石只是他为了营造形象公开收养的儿子。也就从这里开始，小石即将彻底黑化。自从三人一起经历生死后，关系更加亲密了，每天都会一起去食堂吃饭。但小英突然加入了他们，小石觉得后融入进来的小英和二人关系更好，看着他们有说有笑的样子，敏感自卑的小石觉得朋友被小英抢了，还发现他们三人的社交账号互相关注了，唯独没有关注他。小石开始心生嫉妒。这天他们出去唱歌时，小石遇到了以前经常欺负自己的富二代，他被吓得躲了起来。后来阿浩得知此事，说要帮他报仇。阿浩带着小石闯进对方包房，小石让对方给自己道歉，但富二代却走到面前非常嚣张。阿浩看不下去，掐住富二代的耳朵，让他给小石道歉。他的跟班根本没一个感动的，富二代只好道歉，但态度却非常不诚恳。小石也感受到了，说还是吃自己一拳吧，上去就扇了富二代一个耳光。被打击的富二代反手就是一拳，小石的眼镜都被打掉了。
失去理智的小石拿起话筒就要砸过去，好在阿浩及时制止了他。最终小石被阿浩拽出了房间。阿浩阻止小石犯下大错，小石反而开始觉得阿浩管得太多，根本不懂他被欺负的感受。他认为阿浩帮他是在显摆自己的能力，还拿钱羞辱阿浩，要给阿浩拿兼职费，这可把阿浩激怒了。要不是有施恩拦住，他就要动手打人了。就这样，小石自己走了。他在回家的路上遇到了现在班级的混混，碰巧富二代那群人也追了上来。见到自己学校的人要被其他学校的人欺负，混混们决定要出手帮忙。他们把富二代那群人带到停车场，然后让他们跪在地上教训对方。小石看着富二代对着自己咬牙切齿，一脚就踢了上去，仗着后面的混混，他开始疯狂报复富二代，发泄心中的怒火。而混混们则是在后面帮他加油助威，这让小石第一次感到自己被认可。于是他开始跟混混们出去狂欢。当他拿出钞票请客时，混混们崇拜的眼光让他又感受到自己被重视。最后他还在社交账号上将阿浩取关了。隔天他回到班级后，对施恩也不理不睬，而是跑到后排和混混们聊天。施恩私下找到小石谈话，小石不满地表示阿浩一开始就没拿自己当朋友，只是当成一个跟班而已。这话让碰巧路过的阿浩听到了，但也没发生什么。小石把座位搬到先前丧彪的位置，彻底和后排混混打成一片，因为他有钱嘛。这天阿浩和施恩来食堂打饭，却发现小石领着混混们插队，他一把就将混混扔到后面，其他混混也只好去排队。他又走到小石面前，小石却坚持要插队。阿浩不顾往日勤奋动手教训小石。小石站起来后一句话没说，而是带着混混们走了。受尽屈辱的小石非常生气，他说自己出钱，问混混们能不能找人宰了阿浩。混混想了想，还真有一人，现役拳击手语音。通过丧彪的介绍，小石出100万韩元，让语音在阿浩生日当天揍他。但听说语音曾是阿浩的手下败将，为了保险起见，丧彪出了个馊主意，他们趁阿浩不在，偷偷对阿浩的机车做了手脚。随后阿浩在路上刹车失灵，在十字路口无法减速，险些酿成悲剧，还好只是伤到了。周末，施恩和小英为阿浩准备好了生日派对。这时小石要找阿浩来拳击馆，却完全联系不到阿浩，他只好联系小英，说自己为阿浩准备了生日礼物，想让他帮忙转交。而当小英出来和他见面时，却发现混混们也在。小石将小英的照片发给阿浩，威胁他去一个废弃仓库，但这条消息却被施恩发现了。为了不让阿浩陷入危险，他决定独自去面对小石，欺骗阿浩说自己去超市买东西。施恩来到这里带着小英就想跑，但很快就被语音抓住打倒在地。丧彪上前要找施恩报仇，小石叫住了他，说放他走，他的目标不是施恩。不过丧彪才不会听他指挥，拿起铁棍就抡向施恩，开始进行报复。小石见无法制止，选择了逃离现场，不忍直视那画面。最终混混们发现小英叫了警察，才停下手，全部逃跑。施恩被紧急送医。当警察来询问状况时，施恩表示是自己摔的，并嘱咐小英不要把今天的事告诉阿浩。随后打电话给小石，让小石到此为止，不要去伤害阿浩了。阿浩在学校发现施恩和小石都没来上学，于是去逼问小英是怎么回事。他一直还以为是他生日的恶作剧，但小英还是没有说出实情。阿浩觉得可能是出问题，于是他找到班级的混混，让他们站在一排被自己打，其中一人遭不住了，最终说出真相。而此时的小石又在家里被养父家暴，小石已经对人生生无可恋，一气之下离家出走。打开手机却发现全是阿浩打来的电话，小石回拨给阿浩，二人约好拳击馆见面。而此时的阿浩正在修理丧彪，直接掰断了他的手指。当阿浩来到拳击馆内，发现一群人正在等他，阿浩主动跟小石道歉，说是他对不起小石，让小石伤心了，然后说既然我已经道歉，你也跟施恩和小英道歉吧。可小石却嘴硬偏不道歉，说自己没有错的地方。气愤的阿浩一巴掌将他打倒在地。此时上面的语音叫阿浩上擂台，而阿浩却说自己要先热热身，随后便冲向旁边的一些小卡拉咪，轻松几拳就将他们全部打倒。最后还来了个帅气的锁喉结束战斗。擂台上语音放了一部手机录像，对着镜头说今天他将会正式通过比赛，向以前打败过自己的阿浩复仇。比赛开始，语音出了几招却全被躲闪，趁其不备踢向阿浩受伤的腿，但对阿浩影响还是不大。阿浩直接将其抱起后抱摔，然后出拳打击对方。语音抓住机会拿拳头砸向阿浩受伤的腿，将其一脚踹到角落。阿浩一瘸一拐的起身，语音迅速出击，一拳打在阿浩头部，再次打到角落，随后开始猛烈攻势。阿浩抓准机会迅速出击，重3拳全部击中对方头部，直接将对方干倒。正当他准备上前追击时，却被场外的混混用胳膊绊倒。他回头看向对方，却突然被刚刚站起的语音一脚踢倒，无法再次起身。小石来到阿浩面前，冷冷地看着他。被情绪控制的小石重重踢向阿浩头部，一脚接着一脚地踢着对方发泄情绪。围观的2个混混也上来跟着踢，3人的每一脚都毫不留情。直到小石家的秘书出现，大家才发现阿浩已经没了呼吸。小石看着眼前的阿浩又开始崩溃，后悔自己一时冲动酿成大祸。秘书强行将小石带离现场。秘书为了息事宁人，吩咐现场所有人说阿浩是在练拳时自己突然倒下的，并打电话交代刑警该如何办案。第二天，施恩参加期末考试，发现阿浩和小石都不在。中午，他接到小英打来的电话，
说阿浩在医院住院，现在昏迷不醒。施恩看着病床上的阿浩无比难过，他必然要让那群人付出代价。小石被禁足在家里，秘书告诉他，如果想让阿浩活着就别乱来。施恩如同行尸走肉般到另外一个学校，随后出现在丧彪的班级，将丧彪的头猛砸在课桌上。随后将他扔在地上，质问他语音在哪。见丧彪装傻，他拿起圆珠笔就插进他的肩膀。丧彪说语音在健身房，一切都是小石指使的，还拿出了阿浩被打的视频，但对施恩来说都无所谓，因为丧彪该打。施恩拿着木棍去教训语音，本来想用阿浩教他的格斗招式对付语音，但对方本就是个职业拳击手，施恩很难占到上风，很快就被语音制服。不过施恩倒是很会利用场地优势让自己不受伤，施恩拿起哑铃就砸向他的脚。语音被打服了，说是小石踢阿浩头才让阿浩重伤的，和自己没关系，拜托施恩到此为止吧。而施恩则又重重一下用哑铃砸碎他的脚。议员带着小石特地去学校打招呼，要抚平这场风波。校长也说阿浩出事就是意外而已，因此小石依旧可以正常上学。但施恩现在可是火冒三丈，他回到学校，拿起地上的灭火器，推门走向自己的班级。老师一脸懵，问施恩要干什么，而他则是用行动回答了老师的疑问。他重重砸向混混，却被躲开。另一个混混捡起灭火器瑟瑟发抖，攻击之时却被施恩闪开推开。施恩又捡起灭火器猛地砸向对方头部，正要接着砸时被人从后面勒住，他又砸向对方腰部以此脱困，然后又猛向他头部砸去，对方直接昏迷不醒。然后他又看向小石，说当初早就告诉你要收手适可而止，但小石完全不想反抗，还让施恩动手，因为他自己也不知道当初为什么这么做，但他觉得施恩应该能理解他的感受的。最终施恩没有动手，只是心碎的离开教室。校长看着他浑身是伤的走出来，让同学叫住他，而他却用拳头直接砸碎了玻璃。施恩来到病房，坐在阿浩身旁，他看向阿浩醒了过来，他连忙向阿浩道歉，说一切都是他的错。然而这段只是施恩的想象而已。小石被迫送去出国留学，议员决定要把施恩送进少管所，但又以掩盖阿浩的事件为条件，以强制转学来结束这件事。不过他已经打好招呼，让首尔所有学校拒绝施恩入校，只有永登浦的恩壮高中答应他入校。不过这个新学校环境极差，感觉这个班级就是个放牛班，几乎每个学生都是混混，而施恩才刚刚入座就有人来找茬，让施恩做自己的奴隶。施恩拿出了自己的本命武器，恶狠狠地盯着对方。此时另外有一伙人也盯上施恩，得知他制服了联合候选人语音，正策划着该怎么办。到这里本剧就结束了。这部剧刚刚播出就被网友打出8.8的高分，第2季会在2023年11月播出。山水有相逢来日皆可期，有缘我们下部剧见。